今天讲到的是，就是妈妈的场那个服务场域的营造的改善哦。那我相信从早上到现在，前面两位老师应该提了很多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这边除了改善的话，不是只有服务场域而已，就包含了厨房，包含了我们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行销。好，那我们先来把整个的改善的一个主题，我把它分类为三点。第一个就是实体环境，然后第二个就是营造及改善，第三个是行销及妈妈自己的特色。好，我可以这边应该大部分来的都是在北区的，对不对？对，都是北区来的。好，那我有看到，就是北区其实大家都很努力，非常努力。哦，可是我今天就是这一年，就这几年有在跑听妈妈的时候，有发现到，有些人听妈妈真的是很辛苦哎。那有些场域可能真的是要集体改善。当然我没有放不好的啦，我比较不放，因为有一些不好的照片或者一些影片，我就尽量不放。因为当然我们要鼓励嘛，我们是以采鼓励性质的。好，那有一个部分，等一下我照片是没有放到的。好，可是我还是要提一下。就是我希望可以改善这个部分。好，我们最主要其实为什么要提升整体环境？其实现在大部分都讲求环保啊、绿色啊，然后碳足迹啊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都会有想到说，常常都把它挂在嘴边，我们要讲求要环保，然后又要绿色，然后什么的，要提升消费的这个金额，然后呢又要提供好的餐食，所以呢我们就想到，那这样子到底的话是哪一个东西最好吃？谁做的料理是最安心的？谁做的料理不是最安心？自己的妈妈做出来的料理最安心，对不对？所以田妈妈这个品牌就会出来了。田妈妈一定是做给自己的家人吃的，对不对？好，妈妈一定做给家人吃。我们要把这个好的品牌怎么样推广出来？好，那我们要把这些田园料理就要推广出来，到怎么样把它推广出来呢？我们会把这些美食，然后带动的消费。好，你要说老师啊，我们通常不是大部分客人都是来吃完饭，吃完了以后就拍拍屁股就走人了。好，好像会觉得好像有点可惜哦。然后就像刚刚上一个老师讲的，就大部分对田妈妈的一个印象就是，到田妈妈几乎都吃团餐。就是吃团体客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比较少到吃到那个营造的感觉。然后我今天我到哪里，我到宜兰，我可能想要去观夫人或是宜家村，好，比较有一个特色的一些，或是我到宜兰到哪里，我需要去吃哪一家的田妈妈，有没有像这样子的印象？好像现在大部分越来越少。可是你有没有发现现在武汉肺炎很流行，对不对？大家都很怕，请问一下，有没有人在室内用餐？现在餐厅生意变得怎么样？很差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相信大家多多少少也会有影响。那就会有发现啊，外面好像户外的用餐区就变成怎么样？很重要。然后呢，你的整体环境重不重要？很重要。好，那我相信我早上，我刚刚有看一下之前老师上课的一些 PPT， 因为他没有改造的一些部分。好，那当然我等一下也会有提到一些影片，好，我也会有讲到一些改造的一些东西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怎么样改造可以提升我们田妈妈的一个部分。好，那我们希望把田妈妈走入品牌化。怎么样走入品牌化？我们大家都好像田妈妈都是我们现在大家可能卖的就是什么山菜啊，田园料理啊，对不对？那有些人就卖鹅肉啊，有些人卖一些什么面包啊，卖蛋糕啊。可是好像大家都没有听到，听到田妈妈的时候，人家看到田妈妈就会很放心，我们就要觉得，我们吃的这个东西是会觉得舒服的，我们会有安心的料理，我们安心的一个食材。好，那我们吃了以后，我们就会是不错的。像我记得新屋有那个米蛋糕。新屋班的那个米蛋糕嘛，好，那个就会让我觉得，这个跟我们的农业是做结合的，我们要怎么样把农产来一起做结合，它
它就是 made in Taiwan， 而不是大量用进口的东西。所以我们要把田妈妈尽量走到，我们要把它走到品牌化，因为后面才有办法做永续经营。好，那因为我们有达到永续经营的时候，不是只有一个人，我们是一群人在永续经营，因为它变成品牌了嘛。所以台湾到处哪里都有田妈妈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田妈妈的这个品牌力量就会变得怎么样？就会变很大。以前有一个故事啊，就会讲说一只筷子很容易折断，可是一把筷子容易能折断？不容易折断了。可是啊，很怕一件事情。我们现在其实田妈妈只要如果有一间中奖，就是一间场域出了不是很 OK， 有可能像说它是有危险的意外啊，还是食品中毒啊，还是它的场域让人家受伤了。那请问一下，是不是大家都对田妈妈就会有负面的一些评观？是不是？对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要把这个田妈妈这个品牌经营好的时候，我们必须要永续经营下去的时候，我们必须要反映整个整体。好，那我把它分为四个构面。好，它第一个实体构面，好，整体的环境，好，反映内在跟最后的执行。好，整个总共会有四个构面。好，那这四个构面里面，实体环境可能占的会，就是它里面有分好几个小构面哦。好，那这个小构面呢，我们会有第一个空气，你可能附近有放一些，我曾经有去过，哪一个田妈妈我就不讲了哈。我有曾经去过一个田妈妈，她是很好心，她是有机堆肥没有错，可是她的那个餐厅的旁边啊，就放了一些堆肥，那整个餐厅在用餐的时候，那个空气品质就变怎么样，就下降了。那客人在那边用餐会不会很舒服？就不舒服。然后相对的，因为这个不舒服，让人家吃饭的时候就会不会想要继续用餐。好，这个其实你要说老师，这个完全我没有办法去感受到的，因为它这个是我们外在环境的。可是外在环境其实很重要，非常的重要。好，那相对的像噪音啊，有些人会有，就是可能在你可能自己厂区在施工。好，那你施工的话，你可能那个噪音可能是要非用餐时间，或是你非营业时间，你可能在比较可以整修的时间比较在用，比较容易动工。好，那当然你在做动工的时候必须要怎么样，贴那个告示。好，要稍微让顾客都知道说，好，我们要小心这个部分。好，那当然像我，如果你要有些餐厅啊进去的时候，大家有些因为它如果是自然环境，那可能就会很好。可是有一些田妈妈可能是比较场内的，那我们就会希望他们可以放一点音乐，或是放一些空气，就是那种鸟语的那种声音，当然会是比较好的。好，那也不要说怎么进去就会让人家觉得是很不舒服，就是很吵杂。好，放的音乐是那种就是重音乐，那种重金属音乐。请问一下，你有办法在那个环境用餐吗？不太可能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田妈妈的特色是走那种主题式餐厅嘛，好像不太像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我这边必须要，我们就是我会把我们整个的实体的构面必须要把它纳入进去。哦，那当然气味，其实这个就跟我刚刚讲的空气啊气味。哦，那有一些田妈妈，我记得在我去过一家餐厅用餐哦。我觉得它让我有点，刚开始我不觉得它像餐厅，我觉得它只是一个古迹，它让我觉得它像古迹，结果它走进去以后，它是一家餐厅，其实让我有点讶异。好，那它走的就很像，走到后面，因为我觉得古迹应该像庙，它那个就像一家庙一样，好，很禅风，非常的禅风，结果进去也有闻到檀香味，什么都有，连那个音乐都是。就是有那种残月，然后鸟叫声，我就想说这个应该是庙吧。我走进去，我真的是吓到，结果它是一家无菜单料理的素食餐厅。那这个餐厅呢，等一下我有把影片抓出来，哦，有介绍这家餐厅。那这个餐厅其实
如果像新屋，应该新屋搬的就应该会知道，因为他在观音，这一家在观音。哦，那再来第二个空间的配置，哦，然后设备跟餐具的部分。那空间的配置啊，有一些田妈妈的部分，可能在设计它的那个位置，可能并没有设计的很好。那我们可能经由后面的，等一下会有一些图片改善啊，哈，就是我们有一些，我们有可能在专家辅导，然后完了以后把它改善掉了。哦，那完了以后，等一下我也有稍微有一些影片也有提到，哦，那餐具的部分也是。好，因为我们大部分人说，老师啊，我们现在已经没有用美奈米的嘛，对不对？都改用瓷盘了。可是好像美奈米跟瓷盘会有点硬邦邦的感觉，有时候会硬邦邦。那怎么样去做把它改善？可能旁边的布置，可能我们上餐桌的一些像有些人会垫竹叶，那种东西可不可以用？可以用吗？竹叶可以用吗？可以。可不可以用？可以啦。不要，我想说，老师，我们就一定要放瓷盘，然后一定要放那些，这样才可以符合到安全卫生。哦，我记得上次跟纪政去台东，有一家那个是那个一个原住民料理的餐厅，那一家餐厅环境是我们觉得是不 OK。可是他的餐好有特色，那个有特色到其实我有点惊艳。怎么样的惊艳？他那个餐啊，全部的上的餐盘，它就是木板，外加竹叶，然后放一个圆笼，没有特别的东西。可是问题是，它很有它的特色，因为它不用当地的瓷盘了，它不再上瓷盘了，它就是用木头。然后说，老师，木头会有一些发霉啊，会不会有细菌啊？那请问一下，这个是不是要定期去做消毒？要。这个如果我们后面只要来做一个定期消毒，有一个检测表，自我管理的检测表，是不是就解决了？是。可是竹叶呢？只要刷洗干净就没问题了。啊，请问一下，那是他们家的特色啊，我们可不可以把它删去掉？如果你山区就没有他们家特色了嘛，对不对？你既然到原住民家，就是想要吃他的原住民风格嘛，对不对？你就才会有特别的东西。好，那当然装潢啊，那个招牌啊，个人物像，刚刚上一个老师也有提到个人物像。好，那个人的一些品牌的东西，那我们田妈妈是一个，就是有一个 logo， 对不对？那个 logo 就是母亲环抱的那颗地球的那个概念嘛，是不是？好，你就说老师要这样子，我们个人物像好像不太够哎，那这样子每一家是不是都要有一个特色的一个个人物像会比较好？我没有，其实每一个人所创造出来的感觉其实不一定会效果会这么好。好，那我记得像那个千户啊。千户有设计一个鱼宝宝，他设计的一个鱼宝宝，然后他就是设计一个厨娘抱着鱼宝宝，那就是他自己的个人特色的一个物像。那这个物像是谁的？是他们家的。有没有别人可以拿着走的？没有办法。好，那每一家都会有不一样的特色，这个特色是谁塑造的？谁？店家自己塑造。这个店家自己塑造的时候就很有特色了，因为别人可以拿得走嘛，有办法模仿吗？可是你会发现人家一看到这个，因为他上面一定会穿着他的田妈妈的那个 logo， 人家就会知道是谁，这是田妈妈的品牌的，只是每一个人的特色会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又回到刚刚的品牌，你会发现原来品牌很重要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打品牌战的时候，就是其实就会很重要。好，你会说老师啊，这样在改善的时候，我们到底可以改善到什么？我们这边我有准备了一个小小的影片。这个啊，其实我觉得它从一个很简单的废墟，
废墟通常我们都不会有人去，对不对？哦，废墟没有人会去，可是它后来变成一个小小的餐厅的时候，这个后面变成一个商区，它就是一个带动商区的一个地方。那有发现到刚刚这个影片里面，几乎都是很多客人会去拍照的地方，对不对？好，啊，请问一下，客人拍照的地方是谁创造出来？还是我们自己店家，对不对？还是如果换作是我们本身，我们也是我们田妈妈自己要创造出来。那请问一下，这些营造的这个气氛，因为他店家都会用一角，或是一个角，一个角，一个角，或是他整个店的整个布置的一个感觉的气氛。那这个气氛，大家只要看到都会怎么样？拍照。当他拍照的时候，我们的商机来了吗？来了，因为现在所有的人几乎都要行销，都是靠什么行销？网络行销、打卡行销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个打卡下不下来？很精彩吧？好，非常精彩。我记得我好像有一次去澎湖的一个田妈妈，不是澎湖，是澎湖还是金门，忘记了。他们那个在不是有一个石堆，那个叫霸掌块，那个大家都为了要去拍那个霸掌，那个是秘境哎，我后来才知道那个是秘境。结果啊，如果就大家看到，因为大家都很会拍照，那个网美大家都自拍哦，先拍完了以后，只是跟了一堆石堆拍照，因为它排得很整齐。拍完了以后呢，上传网路，打卡网路以后，哇，超精彩的。结果我们后来啊，我记得我好像看完。我自己也去打卡，打完卡以后，后面好多回应，老师，我也有去过我也有去过，这样子算一算，老师那个在哪里？我那一篇紫光那个照片而已，就有100多个人跟我问我，啊，请问一下，那有什么地方？你知道那个地方多危险吗？我记得要爬大概两层楼高，然后要踩石阶，这样慢慢，然后都没有东西器具可以上去哦，都没有。然后我记得那一次好像，那个是因为秘密景点，我想说那我就来去探秘密景点，结果那秘密景点啊，哇，造成附近所有的人的商机，照进来没有？有，所以呢，那边的那时候所有的行那个什么网络行销的活动，并不是只有。不是只有那一个地方而已，因为附近的点都会跟着一起进来。请问一下，客人进来了没有？有客人就是钱嘛，就会有商机，就会有钱，钱就会带动进来了嘛。所以呢，你刚刚看到那个废墟，如果我们一般看到废墟，我们会去吗？哦，那个地方脏脏旧旧的，好像没有什么，对不对？如果我们把它营造好，那个感觉，那个可能就会蛮舒服的。好，所以刚刚我们讲的实体构面。实体构面，我们整个因为我把它分成四个区块，实体构面完了以后，它会有什么整体的环境，整体环境是我们的知觉的感觉，每一个人的知觉感觉不太一样哦。那当然，最后会又是谁？消费者，是消费者买单嘛？对不对？这个消费者，请问一下他是什么？他的满意度，因为每一个人的满意度有没有一样？没有一样，可是大部分你会发现，我们田妈妈也是在卖同样的东西。我们卖的除了菜以外，我们还有一个卖一个很贴心、很安心，让人家有这个满意度的感觉，让他这个感觉把它找出来。好，最后呢，他就会停留在那里。我们要的也是什么？是不是要一样的东西？是不是一样？你会发现，哇，原来我们经营了这么久，然后经营的这么辛苦。结果我们也只是为了要让顾客停留在我们这边，能让我们制造商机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会发现哦，我记得宜兰的某一家餐厅，也是田妈妈，然后他也有，他好像把它用成金木水火土，好，他有用个五个造型，好，那这个五个造型，就他有把它用石堆的方式，让顾客怎么样加深印象？那你会发现。现在消费者是换，主要是谁？我们的消费者现在主要是哪一个族群？
除了年轻族群以外，会到我们田妈妈用餐，然后又要考虑环境，大部分是哪一个族群？中年，对不对？那除了中年以外，你会发现会带小朋友很多，亲子，现在是不是都走亲子的路线？啊，有考虑到亲子，是不是要考虑到你的环境？你的环境很好，他才会把我带你去嘛，对不对？那你有没有发现，我们现在年纪族群有没有开始就是年龄上涨了？有没有发现有做那个养生餐的？好，我记得那个峨眉的那个田妈妈，她有做一个南瓜养生饭，啊，好不好吃？好好吃哦！我就为了要吃那个东西，我就要专门去那个东西。我要到别家田妈妈吃不吃得到？吃得到吗？我到别家吃得到吗？吃不到，我必须一定要到那家去，那个就是专程去的。那请问一下场域，这时候我们要考虑的美食以外，场域要不要考虑？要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原来这四个构面有没有息息相关？有啦，这息息相关的。好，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布置的部分。然后这个是也是一个田妈妈，这是好食包概念馆。好，这个是我抓一个图片啦，哈。那可是问题是，它整体这样子感觉让人家觉得它是很舒服的，它整体效果是很舒服的。可是它里面卖的东西简不简单？它里面卖的就是我们讲的就是饭包嘛，让我们顾客就是让我们家庭式饭包，然后会让人家觉得哎是安心可以使用的一个饭包。好，那当然我们有时候有我们其实人是视觉的一个感受的一个关系。好，你会发现原来外观的布置。就是只是把它装潢的漂漂亮亮，好，装潢的很漂亮。那是这个是我记得这个是在网络上也有，好啊。另外这家餐厅我有去过，好，它就是卖一些甜点的一个部分，它把它自己的店把它包成像礼物的样子，然后卖甜点的，甜点做出来以后，最后蛋糕是不是要绑起来，绑缎带，对不对？所以他把他的店就把它设计成那个风格，所以我那时候我想说啊，这一家我去过，我知道，所以我要去找这个照片，还好有这个相关的照片。啊，这一家有没有造成话题？有啊，他做的东西就是很简单的一个甜点店，然后他最主要是因为他为了要做好吃的东西给自己的家人吃而已。好，他出发点很简单。好，那这个是我一刚开始看到的，我刚刚说有禅意的那一家餐厅，看起来这一家好像不怎么样，哦，远看就像一家庙一样，哦，可是要进去以后才发现，嗯，很有禅意，非常有禅意。等一下会有一些相关的影片，然后这个就大家就很清楚了，这个就是那个薰衣草森林，哦，薰衣草森林它有两个意象的，这个有没有两个女生？好，两个女生，这两个娃娃，好，他只是用一个简单的意象，除一下这意象够不够简单啊？我们这个意象是不是也是一个商机？是，就看到我们看到这个意象就知道，这个就是什么薰衣草森林。那相对的，我们看到我们田妈妈的那个 logo， 就知道我们是田妈妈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用这个我们可以用创造这个意象来布置我们自己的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是我们有一些像店内的一些营造的一些环境。好，那像那个宝琴小吃这个好不好？它只是其实它这个正门好像还好，可是它旁边的那个侧门，就它因为它开的是户外空间，哦，它整体是户外空间，然后它就会用布置的一些小东西啊，然后让客人可以怎么样拍照打卡上传。请问这是不是商机？这商机啊，商机我刚刚讲，商机就是前朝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个客人有时候不一定会知道东西好不好吃，他只要有看到这个地方很美，就会先来了。有时候是为了一些逆境的关系，哦，那旁边这个像遥控机这个也是，哦，这家花了不少钱，这家是花了不少钱，然后去布置的一家，好，哦，然后呢，这是它的场域。好，那有些场域其实你会发现很多可能都要花很多很多的钱，可是请问一下，
我们如果只要把一个场域布置起来，我们需不需要花很多钱？我们自己动手下去努力，稍微改造一下，有需要吗？还好吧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会发现到原来场域的这个很重要。好，所以你会发现到刚刚讲到的那个，从简单的压疗，然后慢慢提升，其实它到最后面是做什么？一系列完整的东西，它不是只有单一项而已。其实我们现在我发现到，我们铁包包大部分几乎都是做单一项，而没有把它整个做成一个循环链，没有做成一个循环的一个部分。可是你又说老师，帮我把它做成 SOP 好不好？老师讲，餐饮业就餐饮观光业，其实有点点难做 SOP。按说有没有办法做 SOP？ 可以，可是因为服务是靠什么感觉的嘛，对不对？那每一个人感觉不同，所以呢，其实那个感觉有没有办法做 SOP？ 没有办法。好，可是问题是，我们在餐饮的这个料理上面是可以做到 SOP 的部分，好，然后遇到什么危机，我们可以做 SOP 的一些顾客的一个方式，好，做一些基本的一些方式是可以的。可是你们发现，刚刚紫光那个鸭寮，还有前面的那个水来新社，其实它第一个卖的是什么？体验服务，对不对？有发现到吗？其实那个体验服务，其实你们发现到，它都必须要跟人群做互动。做接触，然后你会发现他把整个环境就会弄得很舒服。好，那你会发现，你看我们现在后面的这个照片，用到餐厅里面，你会发现场域的布置里面的那个用餐的环境，有些用得昏昏暗暗的，那会不会让人家吃饭是舒服的吗？会就好像不太舒服。我们会希望是明亮的，好，然后会让空气是好的，好，然后不希望有太多的噪音，好，然后让那个空气品质是 OK 的，好，当然你的餐点也要不错，好，然后呢，再来，你可能里面陈列的摆设，这个摆设里面的可能有些人是用，他如果刚刚讲的有木头啊，好，有些人是用一些原住民的风格啊，好，还是你们家如果是用像有猫的啊，好，他们有些猫的意象，好，那也有禅风的意象。其实每一家的田妈妈的风格有点不太一样，哦，那也有人会摆植物啊，很多的植物。可是，请问一下，摆了要不要管它？就是摆植物要不要，后面要不要去管它？需要。就是很多人都会说，老师我就很忙，我没有空。哦，就只光一天到晚都弄我的餐，用我的那个，就好像就好像非常忙，我没有时间去管它。可是。那个环境很重要，你如果顾客环境不好，他下次会来吗？他不会来啊！你即使你的餐点再好吃，他环境不 OK， 有没有人会来？不会，他不会有人，就是不会有人来。所以这个场域布置其实非常的重要哦。好，然后再来，我们除了这餐桌摆设，餐桌有些人是因为我们的田妈妈几乎大部分都走田园料理，对不对？所以不会像照片这样子，可是。我们还是要以这样子的什么干净，好，简洁有力，要干净，要舒服，好，然后呢，你就说老师那个没有办法像图片这样子用的这么高档啊，铺餐桌布。可是我记得好像，我记得有一家田妈妈，她就自己去做了一批布，然后上面有印田妈妈的 logo， 啊，这样子可不可行？这样可不可行？可行。那加谁的印象？加深那个消费者品牌的印象，好，那那个品牌印象其实是谁的？是你们自己的，人家就会知道。因为有些，我刚刚讲说，我们现在卖的几乎都是小朋友跟亲子，当然还有一些就是年纪比较长的嘛，对不对？有些人可能并不是记什么，不是记产品名字，都记什么？记田妈妈，或是记什么有什么的意象，好，这个意象其实非常的重要。好，所以你会发现原来这个是有差别的。好，这个是其中，我去场域改善的时候，我看到一家田妈妈，然后这个田妈妈，老实讲，应该是因为她在阿里山上，好，这个在阿里山上，然后她这个田妈妈，
他弄了一个那个他四季的东西，然后他推广，他把它做成一个帆布，好，然后他这个田妈妈就会很有印象，他四季里面在这他的场域可以吃到什么，好，然后呢，在他也有把整个像他的店名，在他的厨房的开口，他做了一个布幕，一个布帘，好，然后一进人家就可以看得到，这个也是他们的一个增加我们田妈妈自己的印象，好。好，当然这个，哦，整个的环境布置，好，然后这一个是也是我们田妈妈，我是派来的，好，然后这个他就觉得他们在那里有一个那个什么喝酒的一个文化，然后呢他就把这个挂上去，那其实他这对他们来讲并不是，那只是对他们来说他们是茶余饭后的一个笑话，好，他们就说这个还蛮好玩的，所以他就把它挂出来，好。那这个是他们后来把它做成一块匾额这样子。那另外呢，另外在这个我们的碗筷啊，你会发现它是用一个柜子，然后上面其实都有贴那个指示，然后还有它放了什么东西。哦，可是我后来发现我们有一些田妈妈就好像比较缺乏这些东西，哦，就会觉得比较可惜。哦，那这个是我觉得。它好像还不错，所以我把它做照片分享的一个部分。好，那当然它上面有摆了一些古时候的一些东西啦，好像说一些竹篮啊，好，还有一些那个锅子啊，好，这是它以前旧的。然后这个是你会发现，这个是厕所的一个标示，可是，在厕所标示它多了什么？听妈妈，我们大部分好像都没有人做这样子，对不对？就是一个男生一个女生，哦，可是你会发现他都多了田妈妈，田妈妈也管厕所，有啦。其实只要我们去吃，不是只有吃什么吃菜而已，我们进去客人一定是只有整个所有的环境都是整体的，他不可能只有到一个地方而已。所以呢，我们去的时候，我们是要看整体的一个环境的一个改善，而不能只有看一个单一个部分。好，哦，那当然这家餐厅他很贴心的。你会发现他旁边有做了一个表格，这家餐厅没有很大，小小间的，这田妈妈没有很大间，可是他就是要让顾客怎么样安心，他就做了一个表格，让他知道我其实定时间有在做清理，那顾客就会感觉到，哎，我很放心啊，我到这边用餐，我的厕所定期都有在做一些整理的一个消毒的一个部分，哦，那当然这个是一个意向的一个部分哦。好，然后你会发现有一些餐厅啊，我们会把它弄得这样子很漂亮很舒服，可是呢，我们这个如果换成是我们的一些在那边的植栽或是我们的蔬菜，可不可能？可能这个旁边这个有一个像花的这个，我们把它换成我们的蔬果，可不可能？它是可能的啦，因为我们刚刚讲到，我们刚刚上一个老师有讲到体验厨房嘛，对不对？有印象吗？刚有 IKEA 的那个自己体验厨房，我们其实田妈妈，我们其实农委会还有一个厨房，叫什么？农村厨房。农村厨房啊，请问一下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做一些小东西，让顾客来做什么 DIY？ 然后呢，能不能做一起做结合在一起？可以吗？对不对？那这个东西结合在一起的时候。那是不是也是我们的一个商机？那也是造成那个什么亲子的一个商机。你会发现，大部分都是带着小朋友出门，还是以小朋友为主的一个餐厅。好，那你会看到这张照片哦，我把它做了两个区块。我们大部分我们在做餐厅做改善的时候，我们都只会擦桌子、擦椅子，可是旁边的这些圈圈起来的地方，我们会去用到它。平常会擦脏吗？不太会嘛，对不对？就哦，看到脏的时候我们才去擦。可是实际上呢，这个环境，我们其实这才是我们最主要的。因为什么？那顾客每天在用餐的，我们一定每天都会擦。可是呢，顾客来到这里，他们就看四周围，会。所以我会发现到很多的田妈妈的一些场域啊，其实都在四周围，大家都会比较容易疏忽。反而在餐桌上面会不会容易疏忽？
比较不太会了、哦、然后这个是当然我们就是场外的已经弄好，那当然场内好、哦、场内的部分哦，这个就是我们要做定期的一些做清理啊，好、哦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好、哦，然后呢，还有一个我们的厨房环境，好、哦，这个是比较好 OK 的一个照片。好、哦，你会发现到，它都会贴一格一格的，好不好？那个是有定期什么时间啊，哦，它制作了什么东西啊，放在那里，好、哦，大概多久要完成，多久要把它报废掉的，它都有做一个。那这一张照片，这后面的照片有几张比较不 OK 哈、哦？那我还是要做一个对比。好，那这个照片呢，你会发现到它的东西都是放篮子，然后那个东西也没有清理，它就塑胶袋包一包，好、哦，然后就放一篮一篮的。好、哦，这个也有像这样子，所以这个你会觉得好像有点可惜。啊，如果把它我们把它弄好了，应该会比较好。然后呢，这个是场域看起来好像干净。实际上它里面它把一些消毒水啊、哦、跟吃的东西、哦、全部都放在一起，所以不是只有外场而已，我们里面内场也是要自己要注意、哦、好，然后这个是它放起来比较干净的、哦、它把所有的东西一个一个的都放好，然后呢你会发现它有一本放在架子上，那个是产那个是登记那个量有没有，那个就是进出货，自己要自己控管自己的量，哪一个先出哪一个先进。那当然因为我发现我们田妈妈有些人好像不太会用到这么多的量，可是如果比较偏远的会不会用到，就买一次买多一点，然后放了好久，然后就会发现到会什么，会过期。好，所以我有一次记得去看辅导那个田妈妈的时候，就会发现到哇那个整批过期的，结果他还想拿来使用，但是说老师没有开，没有啊，那个东西都有散味期，所以呢，我们还是建议哦，就是买东西还是要先进先出，好吧？好，那我好，然后这个呢，就是我觉得比较 OK 的方式，他把所有的包含，不是只有食材而已，他连肉品，好，包含他要的，他都分区类放好了以后，你有没有发现他的？和整理盒都有贴标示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贴了标示以后，然后它旁边外面还有那个卡片，有没有？它都要做什么？做登记啊？请问一下，我们的田妈妈有几个这样做到？好像很少嘛，吼，对不对？可是问题是，大家一忙起来，其实就忘记。我知道这个先买先做的啦，啊，所以。就会忘记嘛，然后到最后面就放到最底下的那个永远都会忘记啊，忘记的时候那个下次拿出来是一年后的一年前的东西，然后你再使用就是一年后、哦、常常都会看到这种的、哦、那你就说老师啊，这样子的话我们这样改善，我们这个是不是我们改善的空间？是啦、啊、这就是我们改善的最主要改善的一个地方。好，然后呢相对的你的东西摆了什么东西，好，层架像这种就走入式冰箱的，好，走入式冰箱东西要放哪里，好，会有一个什么，然后它的场子位置放在哪，都会把它标示出来，好，然后登记，把它登记起来，好，那当然厨房我们还是希望是用得这样干干净净的，好，然后厂区啊要用得好，那里面的那个卫生，你有发现这个砧板？就放在水槽那边有那个绿色跟红色的，有发现吗？我们还是一样希望你们要有生熟食的一个观念，哦，因为，我们有些那个妈妈们啊，我记得去辅导的时候，一个砧板打天下，从头打到底，切菜也是用这个，切肉也是用这个，切海产也是用这个，然后切水果也用这个，切点心也是用这个，啊，到处都是打天下。他打完了以后还发现他是黑斑，他那个砧板还发霉，老师那个洗一洗就好了，那个各位先进们就会知道说，有没有我们现在台湾人有一个东西越来越多，什么东西很多？癌症很多啊，其实那个就是霉菌啊，那个黑色斑点其实就是霉菌，那个霉菌其实对吃到后面对我们身体好不好？其实不好啊，因为你看不出来，所以其实还是我们还是希望你要定期的保养，
然后呢，砧板要做什么？做分类。好，你说老师，我们就很少用到，可是还是要有。好，你还是要把所有的东西的产品要去把它换掉。好，然后呢，这是我们厨房的一个环境。好，东西用完了以后，我们一定要把它晾干了。好，不要让它有办法治水。好，然后再来就是器皿的一个部分。比如说刚刚我们提到的，大部分都是用什么玻璃器皿嘛，就瓷器的、玻璃的。有人说老师啊，我们现在提供的这种竹篮，那个竹篮会不会有一加分啊？会不会加分？不会啊。可是如果你把它有东西垫在上面，然后你的菜肴放在上面，是不是帮你的菜肴加分？是，那个是加分的。那如果你要说像老师他现在这个东西是一个的，我们把它东西让它做体验的方式，让它自己去拿，它算不算一个加分的一个厂区，这个一个区块，会不会是加分的？会吗？会吗？有些人觉得会，有些人觉得不会。按老师讲，他那个感觉不一定是加分，可是会让他觉得那个是个意象。我们只能把它做一个展示，用一个区域的一个意象来去做就好。可是食材可不可以丢在完全都丢在里面？是不可能的啦。可是我刚刚讲的，如果你的餐点，你今天走的风格是什么原住民风格，或是你本身要推的那个风格是那个样子，那就必须要怎么样？就是刚刚我们讲的竹叶啊、竹片啊，好，然后放在木头上面的那个会增加自己的意象，它是会增加意象的哦。好，好，然后呢，再来菜肴的改善的部分。好，那菜肴改善的部分呢，我看到很多我们的就是有些的田妈妈，大部分都是炒一炒，然后就把菜放上去，就一份这样一整坨，好，可是都没有把它稍微摆一下。好，那我原本因为那个有一张照片跑掉，所以就没有看到。我记得我想去峨眉的那个田妈妈，她的那个饭，哦，他就很让我觉得会让我觉得很舒服，因为可以看到那个南瓜丝，哦，然后他那个南瓜煲饭，他那个饭就是我里面也有菜脯，然后他就是强调他们自己做的，然后他又有做鱼菜共生的一个地方，哦，那个就会让人家觉得，哎，我加深那个印象了，哦，那可是他的菜就是要把他的菜把它摆得这样子舒舒服服的，哦，千万不要是一整份，好像这个菇。好，蔬菜归蔬菜，然后呢，菇把它放一边，好，这样子会感觉会比较舒服一点点。好，那这个照片其实是，福华饭店那个副总给我的，好，然后又发现他把菜肴都会弄得比较精致，好，看起来就会让人觉得是舒服的。好，然后这个是什么东西？你有看到这个绿绿的那个吗？啊？百香笋，对，它那个是笋子，可是你要知道啊，平常我们常不常有多不多人用，不多人用，可是问题它吃起来有点苦涩涩的嘛。可是其实拿来料理，如果你用你自己的料理手法用掉，其实还好，它就会把所有的食材带出一个鲜美的一个味道。好，啊，那这个东西都是它整体上看起来，这就是视觉效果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个。要让顾客每一个人的感受的不一样。好，你看啊，哦，它这个绿色的，然后旁边它其实就是一个虾，然后把它包着那个，好，那个感觉就不太同。好，可是呢，千万不要怎么样拿别人的产品哦。其实我很怕就是什么，把别人的东西产品然后包装成自己的产品，其实这个是很担心的。好，也有很怕什么，你们有时候会塑造就请人家。帮忙代工，或是你请别人帮忙做，做完回来了以后，中间你发生了什么事情？其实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。刚刚的那个食材，他都说他是怎么样自己熬的嘛，对不对？那结果到最后面都是什么汤粉？好，你就说我们不加味精，结果在我们厨房里面看到一堆味精、高纤味精、鸡粉，好，结果这么多东西出来，可是这样子对。这等于是，如果被消费者抓到，这个会不会爆料？现在我们刚刚讲到了嘛，网络上爆料很恐怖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只要一爆料，这个就很难消。所以我们就要自己
去灭这个火。好，那除了这样子以外，我们到最后面我们要自己去，刚刚他那样子算不算个行销？他算不算行销？算，可是他是什么？负面行销，他是负面的行销啊。请问一下鼎王生意好不好？超好的，好啊，可是他是负面行销，可是问题是他还是一样，生意还是一样有，每天还是一样很多客人哦。好啊，可是你说这样子的负面评价好还是不好？不好。所以呢，相对的我们就要走回来，刚刚的场域摆设什么都改好了，我们就要做什么？我们要做我们自己的行销，然后把我们自己田妈妈怎么样推广出去。好，这个推广出来我们就可能会用什么？用部落客啊，好，用搜寻引擎啊，好，或是买广告的方式，好，还是配合线上的一些活动。好，就说老师怎么可能，像我记得我之前因为我们家里有在做经营那个民宿的时候，我就会跟他们讲说，我们那个每个月啊，也不是有什么淡季旺季还有被旺季，我都说我们是被旺季的，因为时间到了，客人开，尤其是什么时间会被旺季？开学缴税的时间都是被旺季，对不对？哦，都没有办法，没有客人了，然后客人都会不上门，那怎么样？我们要打出我们自己的行销牌呢？好，就是譬如说，我们自己就可以做，譬如以前会有军公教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几月的时候去吃什么东西，我们就会让军公教，然后来做打折。好，还是说我们今天现在带小朋友，好，然后会做打折，或是你在这个月有369，你的身份证字号有369，我们做95折或是做9折，有没有做这样子的行销牌？有没有啊？请问一下，会不会带动商机？会。请问一下，如果有一、有二、有三的，你的身份证字号有一、二、三的，多不多人？多人。好，那个只要男生一定都会有一嘛，女生就会有二嘛，对不对？那请问一下，这样子就算行销的方式？那不管每一个人进来，其实都有嘛。所以呢，你在设计行销的点，这个梗你要自己稍微去把它行销出来。好，然后再来，我们传统行销的方式啊，我们通常都是顾客先找到你，可是你会发现网络行销的部分是怎么样？顾客去反收你的那些资料，然后我们要怎么样去让自己的产品曝光，那才是有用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，我们要自己潜在自己知道东西有多好，那你要把它怎么样？反而要打出你的什么知名度，那比较实在。好，其实这两个是一个对比，好，这两个是个对比。可是你会发现，行销的一个模式几乎是什么？我们要把我们自己本身做好来，然后让顾客来怎么样，来反收我们，然后增加我们自己的什么曝光度，那个才比较实在。好，你会发现大部分都是这样子，然后用什么顾客来推荐顾客。是不是还比这个还更有效啊？请问一下，我们有时候人说老师要买广告买了好多，结果呢有没有生意？生意好不好？不好啊。为什么会不好？钱都砸在广告，砸在广告，这样有没有赚钱？没有赚钱。可是我后来发现哦，这个是我自己的方法哦。像我们之前，因为我们家之前经营民宿嘛，那他们现在就会，我记得我以前是这样操作，每天都会自己固定搜寻，往在搜寻引擎上面每天都要搜寻自己店家的名字。那你会发现你会自己跑到最上面来，大家只要一搜寻的时候，你每天下来一个礼拜后，你就会先跑到第一个位置，他就会跑出自己来。啊，请问这个在有没有效？有效吗？有效吗？啊，请问一下，他们现在是不是大部分的大家都打什么关键字？你会发现大家都打关键字嘛。譬如我要吃美食，我要找餐厅，田园餐厅还做了很多。后来我要找田妈妈，田妈妈就会有很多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相信大家都可以打打看，好，试一试试看。好，那这个当然最主要行销自己，我们会有三个步骤。好，做市场的区隔。好，像我们田妈妈的区隔跟一般餐厅的区隔有没有一样？不一样嘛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，我们的卖点是什么？因为每一个人的卖点有一样吗？不一样吗？有像，
像有我记得千户好像是卖鲟龙鱼，然后新屋是卖那个米蛋糕，卖 cheesecake， 好像在做烘焙的。那请问一下，除了这样子以外，可不可以异业结合？可不可以异业结合？可以哦。异业结合完了以后，可不可以我们这样子是不是很明确我们自己的定位是什么？是不是？好，那请问一下，这个定位就会很明显。好，那定位明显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自己的东西去做推广出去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会有展现我们品牌的一个优势。好，那也可以了解顾客需求什么。好，所以顾客需求什么？那当然，我们会跟人家怎么样与众不同，就不要吃只有哎来到天妈妈啊，我们就吃那个桌菜，大家都吃一样的东西。好，那当然，行销的一个方式，好，我们会有这四个点。好，那通常就是有消费者的成本啊，好，然后通路的部分，其实另外发现现在大部分都是要便利性，对不对？大家都希望可以拿着就走了。有吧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会发现好像伴手礼的东西越来越什么，越来越多，然后反而我们大家都一直在推伴手礼，这样好不好？这样好吗？其实你有没有发现好像人情味变少？有发现吗？大家都为了及时快速，然后就拿着就走了。所以呢，它虽然是好处，可是相对的一定会有一些影响。好，那当然我们必须有一些东西，我们必须要做推广，然后要去跟顾客沟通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的产品如果可以的话，消费者就会怎样，就会买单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就是我们最主要中心，就是什么，消费者，这样了不了解？好，这是四个最主要的一个点哦。我会觉得这整体上面来讲，我们甜妈妈其实有很多人会其实缺了一个东西，所以我们自己在做店家的时候，自己可以怎么样设计一个简单的表格，我们可以怎么样一个月或是三个月来做什么定期的自我检查管理，当做一个表格。这个表格很简单，可是问题是大家都好像没有说哦，我时间忙，所以就忘记了。然后呢，就哎，我们这时间本来就应该要维护的东西，可是我们就都没有去做这样子的事情。好啊，可是这表格就是等于是很简单，自我检查嘛。我们自我检查做一个简单的表格，每三个月或是每个月，我们来做一个检查，可能是外在、内在，所有的整体环境的一个部分，我们都可以做一个检核的部分。好，那当然这个就很重要了，顾客意见表。好，那顾客意见表我们其实可以用印刷的。好，那现在的人几乎都是什么，手机拿出来 QR code， 然后说哎，你扫一下帮我们做一下顾客意见表。什么时候老师，可是现在的人都很不喜欢帮我们做顾客意见表，因为写了以后就不一定会有得到什么东西啊，你就说打折给他也没有。其实现在的顾客啊，如果你有就贴心一点，像我曾经有去过一家餐厅，顾客意见表除了不是打折，现在有些客人他不一定会要，打九折没有感受，就等于是少服务费嘛，对不对？可是他送了一个他自己做的一个小玩偶，这个玩偶对不起，只送不卖，那要不要做？要做，因为那个东西很可爱，很 Q， 它是个意象。我们刚刚还是回到刚刚的前面，因为他打了品牌的话，所以我们刚刚讲了，如果甜妈妈我们打了自己的品牌的时候，你不能只有自己在玩独立站了。我们只要大家看到甜妈妈，她甜妈妈就这就是一个品牌，我们走出来了。所以呢，你会发现到自己，如果你有设计一个小小的礼物，那个礼物是有价值的，顾客会去做，大家都会抢着做。那个抢着做的时候，对不起哦，只送不卖哦，你用钱再多钱跟我买，你也买不到，因为那个是必须要填过的顾客意见表才会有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啊，那个东西成本可能100块，啊，请问一下，是不是跟你打在做那个我们打折的那个方式是不是一样的方式？是不是？可是大家都想说，哇，我用线上打折，我那个打折完了以后，我折一餐下来可能要好几百块，可是你做一个小小的玩偶，只要花多少钱？100块就有了。所以那个是一个感受的问题，所以你会发现还是一样回到知觉感受的一个部分。
好，那当然做一个问卷的时候，就会有这些方法。好，那大家可以看一下旁边那个方式。好，然后最后呢，在最后这一章讲完了以后，我还有一个东西要建议的是，那个大家的菜单。我去很多辅导婷妈妈的店家的时候，我会发现菜单好简单哦，大家都是菜肴就直接写，写完了以后没有任何东西，然后最后就只有一个价钱。那个因为档案跑掉，所以不好意思，我下次会再补过来。我就是我会在如果有需要，我会再跟那个艾琳姐讲，然后她会把那个到时候新的你们可以看一下，因为我会发现很多店家就是很真的很可爱，因为大家都很识货，因为只有看到什么菜多少钱，什么菜多少钱，不然的话就会看到只有一桌2500块，然后8道菜，然后后面就没有了，连田妈妈的 logo 都没有，连自己的店名也没有。好啊，可是你是说的，我会觉得那好可惜哦。然后还有更可惜的是，拿一张纸 A4 的纸列印出来以后，然后只是拿 file 夹夹起来，这就是他的菜单。那我会觉得那更可惜了。那个料理，我们的料理，你们都是很用心在做的，对不对？结果你只是拿你的菜单，然后用一个很 file 夹这样子做，那就会觉得很可惜。所以我会觉得我们大家就是把我们自己的品牌要建立好。好，那当然最后人生的目的最主要是享受人生，因为我们最主要我们做这些东西，我们也是在享受嘛，我们享受我们做这些快乐的事情。好，那也享受我们在卖给顾客跟顾客互动的一个感觉。好，那个就是我们最主要的宗旨嘛。所以麻烦请各位，我们也是跟各位分享这个部分，然后把我自己的体验分享出来。好，那谢谢大家，谢谢。